在小年夜这一天呢，高雄前镇区的肉豆公市场采买的人潮不减，当然就出现了不少的乱象。现场直击啊，这摊贩占用马路来摆摊，顾客就只能站在马路中间来选择。大马路上面就只剩下一部机车的宽度能够通行，而且竟然还有这个年菜业者就直接站在人行道上面架起棚子，冲到烹调的一个区域，像是锅具啦、炉具还有桌子，全部都往大马路上摆，行人根本没有地方可以通行，只好跟车来争道。尽管警方在现场指挥交通，但还是很难走，马路变成停车场，行人穿梭在快车道，而这位摊贩更直接走在双向车道中间的双黄线上，因为道路两旁都被摊贩占据，顾客只好站在路中间采买。若大马路仅剩一部机车的宽度能通行，这危险吗？啊，车会动几抓，要一直顺着走，不能转，你转弯更危险。被撞到了嘞！半年拢安尼啦，就拍停车啊。每年到了除夕前，位于高雄前镇区瑞福路的肉豆公市场总是人满为患，由业者占据人行道，烹煮围炉料理来卖，把棚子搭在人行道上，瓦斯桶、炉具、锅子往棚子外的马路放，机车再往外停，行人没选择，只能走快车道。都占据人行道啊，人都没办法，都不能走人行道。本来是要申请路权，还有跟他们报备，他们是说是没有办法申请，但是就是报备一下。就一年就这样一两次，尽管一年才来卖一次，却造成用路人困扰，因而向警方检举。搭棚架的业者，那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，第82条，予以自单举发，周边的违规停车车辆，予以劝导。家家户户抢在年前办年货，才让市场附近交通大打劫。其实想礼让阿伯过马路，意外造成塞车，还被人炮轰。明明礼让行人，却莫名挨骂。但像这样把马路当车库，车子直接临停路中间，或逆向骑车，明明是双黄线，骑士想回转就回转，违规情势一箩筐，也难怪不少人怨声载道。记者洪荣斌、许琼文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